我是王世贤。决定去幸福吧，卖关把人追欢。飞碟的我，空中的梦想家，就爱点你 UFO。感情这事勉强不来，回头看就明白。一片花海，一夜醒来，白雪皑皑不存在。这位台语歌王出了国语专辑，这应该是他心里一直很想做的事吧。所以你看他有没有准备好啊？先来听听他的歌声《上岸》。能有上岸，没有人想孤单。不管心再怎么坚强，人啊总是需要个伴。水暖山寒，爱不过短，难求圆满。别让痛往心里钻，心转一个方向，看世界就不一样。一年黑暗，一年阳光，悲伤会被时间冲淡。也许那心中伤口永远不会愈合，与其难过，何不对自己最宽容？没有谁是金刚不坏，能把爱看明白。痛不放开，心要如何自在？人生因为是反而精彩。感情这事勉强不来，回头看就明白。一片花海，一夜醒来，白雪皑皑不存在。心转一个方向，看世界就不一样。一年黑暗，一年阳光，悲伤会被时间冲淡。也许那心中伤口永远不会愈合，与其难过，何不对自己最宽容？没有谁是金刚不坏，能把爱看明白。痛不放开，心要如何自在？人生因为是反而精彩。感情这事勉强不来，回头看就明白。一片花海，一夜醒来，白雪皑皑。原来快乐是种习惯，上了岸才明白。痛要放开，心要悟得自在。我要的幸福不在未来，感情这事勉强不来，回头看就明白。一片花海，一夜醒来，白雪皑皑不存在。刚刚你已经听到了，今天我们要访问的这位闽南语歌手，他正式唱起国语歌。可是坦白讲，他踏入歌坛的因缘是因为一次 ICRT 青春之星的比赛，那他是唱国语的，但是没有想到呢，他发行的第一张唱片
是台语，所以呢，大家就觉得他应该是就是闽南语这一块的啦，大概就这样子。但是没有想到呢，唱歌这么多年下来，他接受了很多的这个挑战，从歌坛转战戏剧，非常成功。大家都知道一起楼毛告秀啊，然后他演出这种很有情有义的这种会靠呢，真的是很感人。那后来他尝试舞台剧，那舞台剧呢，做了觉得这个玩得过瘾哦，于是挑战更大。他想要把过去呢自己唱闽南语歌的那种心情，或者是他那种歌的唱法，他要把它改掉。他说这个是他的梦想，觉得给自己一个很大的挑战，然后从自己原来开始踏入歌唱比赛的心情重新出发。他这张专辑的名称国语写作一起去幸福，但是呢又唱这一句，他又唱了闽南语，讲这回来很好，是不是啊？到底是要唱国语还是要唱台语啊？刷条类不飒，但是他这张专辑里面真的挑战非常多的曲风，连很多专业音乐人都说，哎呦被吓到了，有惊艳的感觉呢。欢迎这个应该是戏剧天王王世贤。光宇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晚安。是，这个终于这张专辑出来了。是啊，花了1年半的时间。这个是好长，收歌的过程对，收歌的过程比较繁琐一点。是，然后因为我们一开始讲实话，老师问我说：“世贤，你想做怎么样的一个呈现？”然后其实我真的没有方向，然后我也不知道我要唱什么，就从好吧，那你跟我说你喜欢唱谁的歌，然后我就一一的列举出来，然后呢慢慢推敲，然后就跟我聊天，什么都聊，然后慢慢去找出我的方向，然后老师也蛮厉害的，然后去找出我的共鸣啊，我的特色，世贤喜欢唱哪一类型的歌，我觉得最代表王世贤这个人，所以说他们就用一种比较阳光正面的东西，然后因为也是从我个人的个性出发，用我的思想去出发，就是有聊过的。对，整张专辑每一首歌都是经过聊天聊过的，然后老师都有了解之后，有主题的，有想法的，对不对？主题跟想法，不是那种收歌来随便收一收，看你唱了有尬有，不是这一种的，不行再这样，不行再这样。可是坦白讲，因为唱了你唱了10几张闽南语唱片，是，那这个200多首歌，这都是进录音室一首一首灌录下来，想起来200多首歌要灌录的时间，也很长。你已经浸淫在那个气氛里面了，对，你突然又变成你要唱国语，难怪我看到这个专辑的文案，他写说从3首歌初试提升，3首歌做完了，没想到他居然发展成一张国语专辑。对啦。一开始只是想做一个 EP 啊，然后试试看啊，试试水温啊。对，然后后来做下去，好像老师就觉得好像还不够，然后我跟我太太就觉得，也好像还不够，好像还没有办法完全的诠释我的心情，我还有很多要告诉听众朋友，歌迷朋友，我想要告诉你的一些事情，都好像还没交代完，就好像一场戏还没演完，没有 ending 的感觉，所以就这样子就做下去了，对，一路就做下去了，所以这张专辑也是顺着感觉走，对，完全是顺着感觉走，它不是纯规划的，它是顺着感觉去走的，对，坦白讲嘛，方向都不知道，也无从规划起。刚开始规划可能出个 EP， 可是后来不是这样子，不是这样子。对，后来就真的觉得，就是说，好像没有 ending 的感觉。好像我有话还没讲完一样。现在这个阶段你会有这样子这个冒险，就是说，因为大家想说，你好久没有出专辑了，如果你再出一张很好听的这个台语歌，很好啊，这市场可能还会是就是买账啊，那干嘛现在要从国语歌开始？会不会是因为现在就是你人生到了这个阶段，然后发现如果再不去尝试，可能以后也不会做。有时候真的会有这种感觉。那
那种热情啊，那种冲动，有时候是刹那间的，然后我也生怕，过了若干年后，我的热情跟那种冲动都没有了，都被磨光了，我也很怕，所以说，我就很想赶快把握时间，你想要做什么，就要勇敢的去追求。那心中有想到孩子这个因素吗？比如说，可能现在孩子他唱起国语歌会比较容易，也许你唱一些就是比较市场型的，或者是比较 hit 型的那个歌曲啊，也许孩子比较容易跟自己的朋友，就是听到或唱到，那种有这种因素在心里面想过吗？倒没有想那么多，没有想这个。其实我们的出发，当然他是王世贤的个人首张国语专辑，是。那当然我还是主角，我们所有的 Fox 都在王世贤的身上，然后要做个属于他的专辑，其实倒也没有想太多的市场性的一些因素在里面，那我也曾经跟老师 talk 过啊。我也不希望把这张专辑做的好像让人家会觉得装可爱啦，或是去迎合整个市场。如果我不适合的，干嘛要强迫去把我框住在那里？然后我们回到源头，还是以王世贤为主体，好好的去给他抽丝剥茧，然后找一些适合他的东西来，然后让他录这张专辑。是，其实没有一些市场啊，或是我的女儿的因素都没有。那当然，唯一一个蛮有趣的是，我女儿是有参加这一次选歌挑歌的一个会议当中，这是蛮有趣的。你看，我就猜一定会有这种效果吧，因为小朋友也有他自己的敏锐度啊。对，真的耶。对。好吧，我们就来听一听，从男孩变成男人，但是男人的心中还藏着男孩的王世贤唱国语歌。有一个男孩拖着皮箱说要流浪，仿佛全世界都为他鼓掌。当时的月亮大得夸张，膨胀了希望。有一个男人跌跌撞撞，满身是伤，看不透爱恨冷暖和梦想。高照的艳阳灼着闪亮，他前途茫茫。随风去吧，曾属于我的爱，在那停泊和谁生活，只剩下一个梦，远处夕阳，只能静静欣赏。破碎的心化成云在飘散。要爱过多少不被了解的伤，才能够笑着说自己无憾？谁最有肩膀，谁去诚实，谁又在伪装？男人的世界其实要了解不算难，不就和小孩世界一模样？受伤的时候也会一个人大哭一场。随风去吧，曾属于我的爱，在那停泊和谁生活，只剩下一个梦，远处夕阳，只能静静欣赏。破碎的心化成云在飘散。随风去吧，曾属于我的爱，在那停泊和谁生活，只剩下一个梦，远处夕阳，只能静静欣赏。破
不碎的心化成云在飘散，不碎的心化成云在飘散，疲惫的心化成碎片渐渐飘散。其实这首歌是王世贤这张《这回来挺好》一起去幸福这张国语专辑里面的第一首正式的歌曲。这是勉强不来，回头看就明白，一片花海，一夜醒来，白雪皑皑不存在。从男人与男孩开场曲跟你见面，认识新的王世贤，接着他就要正式唱他的抒情歌给你听。这首歌是你这张专辑里面第二主打，上岸。上岸。我们来听听王世贤。如果能有上岸，没有人想孤单，不管心再怎么坚强，人啊总是需要个伴。水暖山寒，爱不过短难求圆满，别让痛往心里钻。心转一个方向，看世界就不一样。一年黑暗，一年阳光，悲伤会被时间冲淡。也许那心中伤口永远不会愈合，与其难过，何不对自己最宽容？没有谁是金刚不坏，能把爱看明白。痛不放开，心要如何自在？人生因为是反而精彩，感情这是勉强不来，回头看就明白。一片花海，一夜醒来，白雪皑皑不存在。心转一个方向，看世界就不一样。一年黑暗，一年阳光，悲伤会被时间冲淡。也许那心中伤口永远不会愈合，与其难过，何不对自己最宽容？没有谁是金刚不坏，能把爱看明白。痛不放开，心要如何自在？人生因为是反而精彩，感情这是勉强不来，回头看就明白。一片花海，一夜醒来，白雪皑皑。原来快乐是种习惯，上了岸才明白。痛要放开，心要悟得自在。我要的幸福不在未来，感情这是勉强不来，回头看就明白。一片花海，一夜醒来，白雪皑皑不存在。做这张专辑
真的把王世贤感觉哇拉得好年轻哦。那不只是外在的感觉，就是你唱歌你的歌声透露的就比较年轻，是吗？的感觉。可是我觉得这次的歌都蛮成熟的。但是你的声音跟这些诠释的这个方法比较年轻，比较年轻。以前的那个台语歌曲，除了有一些是清新挂的歌之外，大部分都需要有一些会靠的。但这种会靠感觉就会比较老气一点，这样比较沧桑。对，比较沧桑。那现在呢，你唱起国语歌，有时候你必须要表现是有一点比较诗情画意，或者是这个时代感的一些发音的方法。对啊，可能要感谢老师，他一直要求我要做到一种氛围。那种氛围倒也不是像闽南语说，字里行间每一个字你都要充分的去给他做一些表情。其实你不做表情，其实你早就有表情了。其实是你自己没有发觉到。比如说字里行间国语的词里面，其实它就是一个画面。有些歌它就是在讲话。对，有些歌你不用太多话，自己给它加什么东西。其实他要的就是一种诉说式的一个歌曲。那个时候你如果再去给他增加什么东西的时候，反而会很杂乱无章。有没有需要放掉过去唱了就10几张闽南语唱片的习惯？就是一开始还蛮难的。其实如果要这么说的话，最难应该是一起去幸福。哦，真的吗？因为它有国台语。哦，对。那我对台语又比较马上又要转换这样。对，我对台语比较熟。对，我跟他比较熟。对，所以说一看到那个字的时候呢，我就特别想要去用力。特别自然而然就会去想要给他做表情。是，然后就会录下来，就会觉得这一首歌好像2个人一起在唱，一起去幸福的感觉。喜欢上岸，所以我今天特地让大家再听一次上岸。待会儿休息一下，回来呢，飞碟联播网夜光家族，光宇今天专访的是王世贤。王世贤他被封为是台语歌王了，但是这一次呢，他却推出首张国语专辑。既然是主打，也一定是经过了老师大家精挑细选，认为这个是最可以代表现在王世贤唱国语的心情到底是什么，对不对？王世贤这次推出专辑也有活动，所以我们待会儿休息一下，回头来再跟王世贤聊更多。好，同时也把活动的讯息呢一一告诉大家，让大家可以到现场去跟王世贤互动。准备好了吗？昭告全天下，无论是酸甜苦辣，永远不离不弃爱着他。心交给我吧，我会为你打拼，辛苦我来担，Happy 跟你来上。决定去幸福吧，卖管把人怎看，只要我爱你，你爱我，你是我最甜蜜的牵挂，无人会当作懂我，为爱闯天涯，一杯幸福吧。Baby， 叫我吧，无你爱我，干嘛变成全世界最幸运的傻瓜？往幸福出发，接下来的辛苦一下，砍掉了你的手，到老嘛做阵行。决定去幸福吧，卖管把人怎看，只要我爱你，你爱我，你是我最甜蜜的牵挂，无人会当作懂我，为爱闯天涯，爱就是不管多辛苦。在
在一起就觉得好幸福，我落水嘛袂寒，因为你有我上温暖的伴。我让岁月苍白了年华，相爱就爱，人生苦短啊。虽然我没有白马，但我的心从不虚假，愿为爱不惜代价。Oh baby， 决定去幸福吧，莫管别人怎样看，只要我爱你，你爱我。你是我最甜蜜的牵挂，无人会当作懂我，为爱闯天涯。亲爱的，咱是搁在等啥飞机冰就要融化，看见我爱你，你爱我。最甜蜜的牵挂，无人会当作懂我，为爱闯天涯。为爱闯天涯这句话讲起来非常的热血，也很浪漫。不过王世贤现在因为有了甜蜜的负担，家庭幸福，然后小朋友也很可爱，他们在成长过程当中跟爸爸有讲不完的话讲不完的天。所以你会发现，你要为爱闯天涯，好像现在很难啊。为他们3个女人的爱闯天涯这还有可能啊，带他们去天涯海角这样去玩，这个是有可能的。对啊。不过因为小孩子都会让你感觉生活比较安定，比较稳定，对不对？有目标，觉得生活起来非常的扎实，为他们而努力，对不对？刚刚听到这首歌就是《这回来很好》，这个是潘协庆为你所写的词曲。是，那当然这首歌就结合了你的闽南语跟你的国语，你说唱起来真的是在转换上面还蛮困难的。对，真的有时候因为基本上我们在唱闽南语，有时候的共鸣跟国语的共鸣是不一样。然后我又特别对闽南语很熟，所以说有时候我就会跳回到原来闽南语歌手的那个氛围，然后想要把那个字好好的表现，然后就越弄越拧，越弄越糟，然后又觉得不对劲，然后一直觉得哪里不对，老师也不说哪里不对，他说没关系，慢慢来，然后我就试了很多遍。然后太太比你急吗？你比如说你录完一首，他会急着快，我要听，他会讲吗？每次录音太太都会在，都会在，他也一定要在。然后有时候最直接我会问他意见，那你听的感觉怎么样？那当然他有他的看法跟想法，然后我们就会互丢，然后就跟老师研究，那有时候当然大部分也是老师在决定的啦，那因为我觉得老师会比较客观，因为毕竟我们跟老师没有合作过，然后很多创作者对我的声音，对我的等于你几乎是个新人，你也没有什么风格可言，但是他们给予我的看法跟角度，我认为是比较客观，一定胜过我一个人在看一件事情的客观，那所以说我跟我太太就完全相信专业这样。这一次的这个合作对你来讲一定是全新的感受，觉得做专辑啊，然后用这样的角度，用这样的方法，这是以前从来没有过的。没有，因为那种氛围，其实我真的坦白说，我在录音的时候，我就跟制作人潘老师讲，我说我现在有那种身处于沙漠之中，然后找不到方向感，我真的有时候很慌张，就好像我们眼睛闭起来，然后在密闭室里面，那很恐怖，真的很恐怖，那又紧张又急的想要能够唱到老师说好 OK 就是这个东西，我要的就是这个氛围，我们就非常非常的期待。
所以你是战战兢兢就录完就听老师，看他觉得怎么样这样。对，然后有时候就是太用力了，反而什么事情都做不好。那你觉得做完这张还会不会有下一张国语？应该会有。我讲的是，你觉得你的心里是已经被他这样牵着走了，就是我下一张我还是要国语的那种心情。是啊，有很强烈。有，然后好像还有很多很多那种我从来没有 touch 过的领域，还有心里面有很多很多想法。就好像我第一次在出闽南语的第一张专辑是一样的那种感觉。对，我好像还有很多很多话要跟大家讲，因为很多想法要做。那是一种你进入到这个风格，你觉得我怎么好像在这个风格里面，好像我还蛮享受的，对不对？我还撑得住，还撑得住，然后好像感觉就我还要这种感觉。对，然后老师只会觉得说问你说，你觉得舒服吗？那种舒服的感觉，就真的是从心里面舒服起来，倒也没有特别去装饰它，或者说很假那种感觉，或者说刻意去把它雕塑出来，其实没有。有时候当老师在教我一些共鸣啊、唱法啊，那个位置在哪里的时候，你就唱起歌来，第一又轻松，然后又能够怎么讲，就很 match，就很 match，所以我就称潘老师为一龙，对，一龙他很厉害，他会给你抓到那种，对，他会马上抓到我的共鸣，然后甚至在录 demo 的时候，他的唱法几乎他抓的 key 啊各方面都好像为我定声良做的，对，哈苏，真正和声，真的，这就是他看到你的潜能，而且给你开发了。这首歌就是七首无悔。给人家开发潜能，我觉得这首歌也是这张专辑的精神指标。是。人的潜能究竟能跑多远？可有极限？发现这个世界本就瞬息万变，没有终点。我不再留恋身后回忆扬起的灰，不想解释要无解就无解，与其画地自限，不如大胆冒险，痛痛快快的追，弃守无悔，这世界我奉陪，弃守无悔，这输赢我甘愿，高飞怎能没有风在吹？我又怎能忘了我是谁？为了梦活出一切，哦耶，也不后悔。终于明白，再见就是起点。天高地远，痛快，曾经爱的、恨的都是经典，那不是终点。哦，再见，加快速度，让浓雾退出视线。我不怕改变，就怕看不够远。与其坐以待毙，不如大胆冒险，彻彻底底改变，弃守无悔，这世界我奉陪，弃守无悔，这输赢我甘愿，高飞怎能没有风在吹？我又怎能忘了我是谁？为了梦活出一切，哦耶，也不后悔。
就是起点。说完一句再见就是起点，头也不回，因为起手无回。这世界我奉陪，起手无回，这输赢我甘愿，不怕危险，勇往直前，干脆超越极限，大胆冒险，超越高飞，怎能没有风在吹？我又怎能忘了我是谁？为了梦活出一切，哦耶，也不后悔。人的潜能究竟能跑多远？可有极限？听到了，人的究竟可以跑多远呢？极限到底在哪里？刚刚那首《起手无回》是王世贤最爱的一首歌。现在这首歌是他女儿最爱的一首歌。哇，好周杰伦哦！真的吗？真的耶！哦，就显了嘞。我女儿说：“爸爸，你为什么不打这首歌？”我说：“这不是爸爸可以决定的。”他说 ：“Keep fighting 啊 ，Keep fighting 哎。”对呀、啊，这个让人家会有很有冲冲冲的感觉啊！真的。对，他说他觉得很 man， 对，他觉得很 man， 然后他一直跟我撸。对，我们来听听女儿喜欢的《大汉》。难关很简单，就是要遭遇不寻常才好玩。烦恼很简单，就是让生命不平凡，用热汗发亮。Don't give up your dream, don't give up your hope, don't give up your faith.我们都并不是小生惯养，我们把充实当作信仰，那些不用去追逐的梦想，一点不稀罕。为自己的天地开土辟疆，让自己的内心更加宽广，哪怕有什么感伤，一块泡就是棒。难关很简单，就是要遭遇不寻常才好玩。淋漓大汉，难怪女儿会喜欢爸爸唱这个歌啊！对啊，好 man 的歌啊！对啊，他觉得这歌很 man， 然后他曾经也说很发泄，对，然后他就非常非常喜欢，然后就一直叫我就，那如果有机会你要多唱这首歌，对。所以你要记住他的话，以后如果现场有表演的话，有找机会来唱，因为我们后面陆陆续续有一些签唱会。真的吗？来，赶快告诉大家，来，我们签唱会在每个周末，每个礼拜的周末我们都有。然后如果想要知道更详细的，就到痞哥班或是到我的脸书都有。是，下个礼拜六、礼拜天就有了，7月14。对不对？先从新竹、台中，然后7月15礼拜天先到台南、高雄，对不对？然后再下一个礼拜六，7月22号在花莲、宜兰，哦，真好哎，全程跑透透。对啊，因为有很多人都不到花莲呢。
对不对？所以说要秉持着大汉的精神，真的大汉的精神，哇，南征北讨。然后7月28号礼拜六呢，在台北大河岸有庆功音乐会，是不是？OK， 7月29号呢，在桃园有2场，所以你看这些签唱会是给大家跟王世贤更亲近的机会，而且大家今天听的节目就知道，哦，女儿喜欢大汉，那这样看王世贤会不会在现场演唱的时候会唱大汉？对不对？对，应该会啦，应该会啦。来，这张专辑里面主打歌当然是公司觉得以王世贤这样的歌声最适合唱这样的歌给大家听，所以才列为主打。介绍一下这个歌吧。希望你开心。这首歌，哇，你也唱到林夕刚刚的大汉的词，还有这一首姚若龙的词呢。其实我觉得我蛮 lucky 的，能够收到这些Top老师的一些作品。对，没错，他也不会担心一个国语歌坛的新人，对，是不是驾驭得了？当然，真的，我蛮感谢他们，我也觉得蛮感恩的。能够唱到他们就是很真情的作品，对不对？真的，尤其是第1张专辑就可以网罗这些作词大师们。对呀，很多人真的很多艺人都抱以那种羡慕的眼光来看着，然后看到内容物的，哎呦，就会很多惊叹号，哎呦，我说你们哀什么？哦，这些导师，我都那倒是真的，对不对？对。压抑情绪，我都看在眼里，无声拥抱你。有时候安慰是安静，有一些困境不容许我们逃避，只能用耐心反复去证明多么坚定。爱你是希望你开心，并不是要看你伤心。如果曾带给你附加的委屈，我不会以爱之名原谅自己。爱你是希望你开心，绝不是要让你忧虑。如果你怕我的爱拥挤，我会将温柔种成百年的绿荫。太太有在听节目吗？太太有在听节目吗？有。要不趁这个音乐的时候，感谢一下他陪你经过这张唱片的筹备期。真的，他是我背后的支柱。然后其实他一直都在背后撑着我。他是乐观的人吗？他是蛮严厉的一个人。对你很严格的人。其实他看事情，他觉得做事情就是要认真，然后要努力，要付出，不管结果如何。总之这个过程一定要全力以赴。他这样子的挺你，在背后支持你，可是他嘴巴常常鼓励你吗？还是不常？也会鼓励我，也会鼓励我。他也知道有时候我也不是那么每个部分都那么样的强，然后那么样的刚毅，所以他知道你是需要被鼓励的，然后所以说有时候夜深人静，他就会讲一些跟我聊天然后有时候会鼓励我一下，是，其实总之夫妻就是这样互相，对，就是互相这样子相挺啊，对不对？然后就是看到你有这个理想，他也就在背后这样默默支持你，是啊，对不对？他也尽量帮我玩梦，然后有时候他会涂鸦一些梦想，然后那请问有时候他会不会讲的话也伤你蛮深的？突然给你的批评啊，他很直接的就哇个丢脚啊呢。比如说我以前生活上每天讲话可能都讲台语比较多，
然后他就不行，你就每天要给我讲国语，然后你要去内地拍戏，然后你必须要再怎么样，你要把国语练熟，要练熟然后要逼我看书，干嘛的？所以他是一个很按部就班的人，是一个很有步骤的人，很有步骤，但是也不死板的。他有时候也会放松啊，他有时候那可是比如说我们开始在录制这张国语专辑的时候，比如说要练身体啊，要雕塑一些声线型的时候，他就会逼着我去做。那因为有时候我们久了会怠惰，然后他就会叮咛我，然后甚至有时候会很严厉的告诉你怎么样。怎么严厉的说法？我很想听听看的。看是讲是呀，什么得来？没有了，他也讲得很白啊。你说他也可以说可以啊，你也可以让人家看到你的比如说你这种不好的声线型啊。但是你既然要做一个艺人，你就必须要有一个好的一面要呈现给观众，这是你的责任跟义务。要不然我们就不要做了。干嘛做那么辛苦？所以他真的是人前人后都是鞭策你、支持你的。对不对？对，我闲货人才是买货人嘛。对，闲货的人才是买货的人。不过你讲的对了，就是生活就是它是一种真实相互支持，然后就是感觉对方是真的知道我在做什么，然后他也在我做的这件事情上面一直都在身旁，对吧？对啊，这个就是比较实际的。那最让我感动的就是他几乎脑子里想的全部都是我的事，都是你，全部都是你。对呀，所以说再怎么严格，我们这当学生的或是当队员的，我们一定要达成教练他的要求。是的。不过感觉你一进门就告诉我，生活在女人国里面，这是一种幸福啊。是啊，因为这辈子就是被这么贴心的这个女人这样相拥着，真的不错真的不错，真的不错，真的不错，真的怎么说就很温暖啊，很温暖，让女人窝心啊。对啊，对。所以你看，现在对你来讲，事业到了另外一个阶段，然后又可以发行这张专辑，那真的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阶段。其实我们两夫妻有时候都一直在涂鸦一些梦想，都大家一起朝着梦想去努力，然后勇于去发梦，我老婆常讲，做梦又不用钱，那我们想着，搞不好她真的就来了。其实我们一直在逐梦，包括这张国语专辑，其实也是一样。或许刚开始发梦的那种很渺小，让人感觉是不可能的事情，可是我们却落实了它。对，其实这个过程只有我跟他知道。真的，那个每天呢在那研究，一点一滴，好贴心哦。对，就后来成为是一种习惯。我们就开始觉得发梦非常的好，那也希望这张专辑能够释放出这种能量，让所有喜欢的歌迷朋友们跟我一样，就是说勇于去逐梦，只要它是好的。所以你看，你们不只是生活在一起，爱在一起，然后呢是梦在一起，对不对？那种感觉就是很全方位的贴近。对吧？对啊，就是如果说那个老公做的或太太做的，就是都不知道，然后也好像使不上力只能安慰他，只能鼓励他，那种就好像又感觉就隔靴搔痒的感觉。对啊，现在他都完全了解。是，然后也还好，我太太对我们演艺圈的事情，她也蛮喜欢的。那就在自己私底下生活上，我们就有很多交集，有很多可以聊。对。那也有很多人都可以吵，对，但是，亚妹家是识货的，对啊，就是这样子，是，对不对？没错。好，这就是王世贤呢首张的国语专辑《这回来挺好》，一起去幸福。身为金曲台语歌王，但是王世贤他现在有这个梦想，他说会再继续走下去，所以我们要为你加油。谢谢，希望你女儿呢有机会可以现场听到你唱《大喊》。OK，
可以啊，因我在家都为你的签常唱啊。哦，常唱吗？可是，在那个签唱会或演唱会现场唱，还是跟在家里唱不一样啊。哦，对不对？那种现场你还有那个 band 的感觉，然后还有那个动作啊什么的，对不对？对。好了，谢谢你，祝福你喽。谢谢光宇 OK，谢谢拜拜，拜拜，拜拜。摇滚无